超级之声298送一套213装备，但是有的老玩家回归，自己有号又不想直升怎么办？明天维护之后就会上线一个泰坦符文地下城的玩法。简单来说就是原来的5人本有一般模式、英雄模式，现在加上了一个泰坦符文模式。泰坦符文地下城前面的 BOSS 会掉落200装等的纸装，尾王掉落213的闪剑以及200装等的套装。我们随便打开一个副本，古达克英雄模式原本1号只掉落蓝装，在泰坦符文模式下1号 BOSS 会掉落蜘蛛的拥抱，这算是200装等里面非常不错的一个饰品了。再比如乌特加德城堡的尾王还会掉落盗贼的毕业戒指湍流之针指环。老玩家回坑可以查看一下每个副本的泰坦符文模式，想查看这些掉落就要用到一个插件，这个插件可以说是萌新必备的，毕竟萌新入坑都不知道自己该去打什么副本，这个插件一打开就知道了自己的装备在哪个副本掉落的。除了副本掉落，它还能查到各个声望阵营给的东西，还有专业制造所需要的材料，